出门。就不要再去讲性搜索，我们大概要明年才会到主机了。阿娇闻遍整个永和。阿娇在哪里？我们还在去顶线。阿娇那里就不用了吧？我们出发了啦。对，他会。好了，我们走了。哎。大家的色系都差不多。拿到歌后面，拿不起来。然后再摇起来，再摇起来。看什么？硬起来，硬气了。嘿。眼睛都是 AD。哦，你很渴吗？耶。我先买一个这个就好。很好看，我直接打扰你的歌，好可爱！耶，喜欢吗？大好き！走啊！哦。我要带到那个歌舞队，不能留。好多观众哦。对呀。那音乐还是要继续。哦，还有。想要甲你，咱着吃，不知是走去倒位你，啉落去，唔通落去，跳落去，咱会欢喜。有一杯爱情的酒，要来祝福你，爱情的车平安美丽，好想身边的人。不希望，不希望。谢谢大家。
我跟安妮，我想一下，这样台北市都不行，台北市天气。他讲，好多给我们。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看到你跟嘉涵。心里，你心里，基隆庙口院校。一时间不知道回什么。心里讲出地名啊！咦？你帮我撒包跟你一样多。哦，要洗肾哦。洗肾哦，年轻人。开始。喂，都在开始。你一直 ready。混战，他想他去澳洲。哪有没有？但是这个混乱的过程中出奥波。一阵混乱就把手断掉。一秒。你才奥博呗？没有那个手。我手机看不清，有点没。现在等一下，这是消耗战，这是消耗战。你也关不住我10秒的啦。让这影片5分钟就拍，我现在还给你10分钟，你10分钟，我全部放下去。封面照片要选别人，封面照片选一个这种的。然后你们就开始拇指摔跤，让大家看不懂你们的这部片在干嘛。15分钟在看这个，我想知道那个最后的胜负哦。1分哦，1分20哦。我给大家看的水晶指甲。这边也看一下。但这间美甲店不好，不推荐。腿这个颜色腿。心理战，我知道，我真的好酸哦。快点来呀！赢了，3人选到就是。你的手机不是拍看 loser， 看好 loser 的脸。你的手已经不是你的手了。那个手机都没你的手不是你的手，你的手链的英文字母也不是你的英文名字，跟他完全没有关系。但我的名字是江汉，完全没有关系。没有 T， 我的名字里面没有 T， 太白痴了。一个 T 都没有。